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光临 NULM 频道。今日继续和大家分享于素秋的演艺人生。今集就继续分享于素秋的演出列表。今天就分享到第1952年。1952年，女侠一丈红，饰演一丈红。52年，奇侠黑旋风，饰演一丈红。52年，一曲凤求凰。52年，歌唱新美人计。1952年，血溅金沙湾，饰演黄小凤。52年，峨眉女侠。52年，啼笑姻缘，饰演谢明珠。52年，白蛇传，饰演白素贞。52年，宝剑神功，饰演余素秋。53年，新木兰从军，饰演花木兰。53年，仲夏夜之恋，饰演杨秋平。53年，秦良玉，饰演秦良玉。53年，方刚奇侠。1954年，白花蛇。54年，碧血黄花，饰演李曼幻。54年，铁桥三二救穿云燕，饰演秀芬。54年，铁金刚三访峨眉侠，饰演秀芬。54年，宝剑结良缘，饰演玉明珠。1955年，关东四侠，血战流花塔。55年，关东四侠，千里救副手。1956年，江湖奇侠，饰演金銮珠。56年，女侠响尾追云镖，饰演女侠卢道娥。56年，横霸七省圣治旗。跟住是1957年啦。57年，黄花闺女，饰演春三娘、春五娘。57年，女侠红蝴蝶，饰演红蝴蝶。1957年，烽火鬼头刀，饰演杨秋云。57年，龙凤双剑侠。跟住1959年，女侠黄莺，夜破三尸案，饰演黄莺。59年，女侠黄莺擒凶记，饰演黄莺。60年，13号凶杀案，饰演黄莺。60年，龙虎斗江南，饰演港池师太。60年，秘密三女探，饰演黄莺。60年，屠龙女三斗粉金刚，饰演万寿清。60年，女飞侠黄莺巧破钻石党，饰演黄莺。60年，五毒白骨鞭，饰演白梅花。60年，温柔香，饰演沈婉红。60年，怪侠赤屠龙，饰演万寿清。
1960年天山双湖斗屠龙，饰演万寿清。1961年芦花何惠武，饰演范梨花。61年杀出重围，饰演黄庚。61年神拳铁扇子，饰演李琼英。61年步步惊云，饰演梁美芬。61年活骷髅浴血五仙冠，饰演白梅花。61年杨家将，无敌杨家将，饰演穆桂英。61年杨门女将告御状，饰演杜金娥。61年昆仑三女侠夜渡香云魄，饰演赵云娘。61年梁红玉血战黄天荡，饰演梁红玉。61年白垣流斩吕布，饰演吕布。61年仙鹤神针的上集，饰演苏菲凤。61年仙鹤神针的下集，饰演苏菲凤。61年昆仑七剑斗五龙，饰演清明剑柳霜。61年苗山白毛女，饰演秦子卿。61年青龙镇千霸战，饰演罗英。61年魔犬追凶，饰演第五号女探。61年天下第一剑的上集，饰演天山玉女张丽华。61年天下第一剑的大结局，饰演张丽华。61年追魂太极镖，饰演粉蝶儿。61年关东三女侠，饰演赵云娘。61年一剑九连环，饰演粉蝶儿。61年五岳英雄传，饰演红衣女叶凤珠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于素秋的演艺人生，分享到呢度又暂时唞唞先。喜欢呢条片的朋友，请大家留言、点赞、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多多订阅我哋嘅阿 N 与阿 Leon 频道。下一集继续同大家分享于素秋的演艺人生。好，拜拜。